听过这样一个有趣的故事，一个小男孩和一个小女孩玩游戏，小男孩收集石头，小女孩收集糖果。小男孩想用石头交换小女孩的糖果，小女孩答应了。可在交换的时候，小男孩却偷偷藏起了最漂亮的石头，把剩下的石头给了小女孩，而小女孩则把自己的所有糖果都给了小男孩。夜里，小女孩觉得自己有了好看的石头，所以睡得很香，而小男孩则翻来覆去无法睡着。他在想，小女孩是不是也偷偷藏起了很多糖果呢？心理学家卡尔荣格说，我们所看到的外部世界都是我们内心的反应。就像故事中的小男孩一样，我们每个人都或多或少经历过一些脆弱、焦虑、陷入精神内耗的经历。殊不知，这些精神的冲突和痛苦很多时候都起源于我们的内心。那么，这些内心的冲突或痛苦的根源在哪里？我们如何才能远离抑郁、焦虑、恐惧等负面情绪？你好，欢迎来到天天读书会，每天听本好书，让思维来一次升级。今天我们解读的书是《我们内心的冲突》，作者卡伦·霍妮。这是一本心理学的畅销书，作者卡伦·霍妮是新弗洛伊德主义学派的代表心理学家。我们每个人都有过一些基本情绪体验，比如抑郁、焦虑、恐惧等。一些人可以调整自己的情绪和行为，最终恢复正常的工作和生活。但一些人却会发展成神经症，比如神经衰弱、强迫症、焦虑症、惊恐症、躯体形式障碍等。甚至，人为什么会懒惰，这个也跟内心冲突发展到一定程度有关。至于为什么，看完影片，你会找到答案。而今天讲的这本书更多的是希望帮大家预防这样的问题，把问题扼杀在萌芽状态。接下来我们先看一下这本书的核心理念。核心理念：痛苦源于人际关系。作者霍妮在书中提出这样一个核心理念，他说，人的心理活动与社会文化有着密不可分的联系，不能把所有心理活动都归咎于本能驱使，尤其对于神经症来说，人际关系的紊乱或缺失才是主要诱因，而长期如此会让人们形成扭曲的价值观。我们人类和其他动物最大的区别就在于我们拥有复杂的心理活动，正是这些心理活动让人类产生了高水平的智商，成为了这个世界的主宰。但这种心理复杂性也有副作用，因为它给人类带来了种类繁多的心理需求，而这些需求不可避免地会发生冲突。比如，在恋爱关系里，我们既希望跟爱人亲密无间，无话不说，又希望可以有自己的空间和隐私。在这里，亲密和独立就构成了一组矛盾。精神分析师们把这些基本需求之间的矛盾称为基本冲突。当这些不可或缺的心理需求彼此之间产生冲突，并且没办法调和的时候，痛苦也就产生了。那既然每个人都会出现这样的情况，为什么大多数人都没得神经症呢？因为在安全有序的人际关系里，人是可以灵活调试这些欲望的，而且放弃欲望的痛苦可以被关系中的期待转化为成就感。比如为了陪孩子，我们会心甘情愿放弃自己的个人娱乐时间。虽然没有自己的时间会让我们有点失落，可是当我们看到孩子咯咯笑的时候，会因为觉得自己是个负责任的父母，产生强烈的成就感和自豪感。可是，一旦人际关系紊乱，这些冲突就变得特别尖锐，而且难以调和。同样是带孩子，如果夫妻关系并不好，妻子越是指责丈夫不关心孩子，丈夫就越会觉得带孩子是老婆强加给自己的负担，自己就好像是在赎罪，付出没办法转化成尊严和成就感，非常绝望。那怎么办呢？这个时候，人们往往会通过压抑需求的方式来化解基本冲突，避免被冲突的痛苦折磨。从短期来看，压抑需求的确可以快速平复基本冲突带来的痛苦，但从长期来看，这些回避冲突的手段反而成了神经症患者持续的心理痛苦和行为异常的原因。
比如，一个人明明害怕过度肥胖会被人嘲笑，却可以用自我贬低来压制对美的追求，让食欲主导自己。有意思的是，摄入糖分和碳水化合物非常能缓解焦虑，所以这个人在行为上也产生了矛盾，他越是担忧自己会因为太胖而遭到嘲笑，反而就越可能会通过吃东西来缓解这种焦虑。到最后，压制焦虑的行为反而就成了他生活的主旋律，久而久之就演化成了过食症。没有清晰的价值观指导的时候，我们回避基本冲突的手段只会形成神经症，让痛苦越发的长，最后产生行为异常。我们讲教育的重要性，我们讲价值观，其实都是在人们心中建立一个充满希望的灯塔，告诉人们什么是对的，什么是我们努力的方向。长期压抑自己的需求会导致什么结果呢？首先就是会形成缺陷型人格。长期痛苦形成三种缺陷型人格。如果没有清晰的价值观，就只能通过压抑自己的需求来避免冲突，这种压抑同时也会损害患者人格的成长和完善，让诸如勤奋、信任、友善之类的重要品质在患者的人格中不再展现。如果从年幼时期就开始压抑，人甚至都没有办法在人格中形成这些品质。一旦缺失这些重要的品质，人就容易形成一些偏执人格特征，让一些有害的行为在生活中持续出现。比如，如果一个人长期压抑对关爱的渴望，他就会因为感觉不到人际关系的温度而失去对别人的信任感，陷入到持续的敌对与猜忌里去。在《我们内心的冲突》这本书中，霍尼根据人对待他人的态度提出了三种偏执型的人格特征，分别是顺从型人格、攻击型人格和孤僻型人格。其实，大家可能想到了，霍尼提出的这三种人格类型对应的正好是人类应对人际危机的三种策略，这也从侧面印证了他关于神经症诱因使人际关系紊乱的判断。具体是怎么回事呢？我们想，人际关系的紊乱最容易发生什么现象？那一定就是让人失去信任别人的能力，这又必然会让人总是处于人际关系的冲突危机中。比如，从小被家暴的孩子就容易感觉所有人都是强大而邪恶的，留守儿童就容易感觉到自己是不重要的，是容易被抛弃的。事实上，每个人都有顺从、攻击和回避他人的原始需求，只是在平常状态下，这三种原始需求是相互调和的。只是，人际关系中安全健康的人总是可以通过试探和妥协来平衡需求，灵活地决定某个时候该满足什么需求，又该放弃哪些需求。但长期处于内心冲突的人却没有这种灵活性，他们为了规避人际冲突，只能让大部分需求始终处于压抑状态，只让其中一种需求来主导自己的行动。比如顺从型人格的人会非常相信别人，只要自己不能满足别人的要求就会受到伤害，所以他们一直展现顺从性，压抑想要独立自主的需求，这让他们特别能忍受别人的折磨，完全没有攻击性和回避性。像《红楼梦》中的性情懦弱的尤二姐就是典型的顺从型人格，性命最后了结在了王熙凤的手腕之下。那么攻击控制型人格的人呢，可能总是指责他人，总是想要争夺话语权。在他们看来，只要自己控制了对方，就可以防止对方控制和伤害自己。在他们心中，柔情容易让自己变得依赖他人，而一旦依赖就容易被控制。所以，哪怕是一丝丝的柔情，在他们看来都是危险而可耻的。他们既不能同情别人，也不能被别人的温柔感动，所有人都不过是他们用来实现某种目的的工具而已。上面提到的《红楼梦》里的王熙凤大概就是这种人格。对于老公贾琏，她明明可以以诚相待，可她偏偏要算计，要控制，最后走到夫妻反目的地步。机关算尽太聪明，反算了卿卿性命。而孤僻型的人则有可能干脆远离人群，谁都不见，这样就既不用讨好谁，也不用和谁产生矛盾了。但这种回避并不会带来躲进世外桃源的安全感，相反的是，孤僻的人还需要不断地暗示自己外界非常危险，
才能帮助自己打消想要接触他人的念头。所以孤僻的代价往往就是持久的孤独和不安。《红楼梦》中的惜春基本上就是这个类型，直接出家当尼姑了。当然，这些相对偏执的特征一般都被我们理解为性格不同，对吗？那是因为他们的表现并没那么严重，没有影响正常的社会功能。三种偏执人格展现的是对待他人的态度，但他们也有一套对待自己的态度，而且和他们紊乱的人际关系一样，这些态度往往也是紊乱矛盾的。比如顺从型人格对别人极端讨好和顺从，但对自己却是异常无情和残忍。他们为什么能忍受这一点呢？答案是他们运用了防御策略，有两个起主导性作用的防御策略，分别叫理想自我和外化作用。什么意思呢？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偏执人格防御策略一，理想自我。经典的精神分析理论把人的心理结构分成本我、自我和超我三个模块。本我对应的是原始欲望，只愿意偷懒享受，超我对应的是对社会道德和理想抱负的追求，催着我们努力拼搏。至于我们什么时候该偷懒享受，什么时候该努力拼搏，则是由自我在中间权衡决策的。自我发挥决策作用是需要一些心理功能的，比如当我们需要坚持工作学习时，就需要坚毅、自信与执着这些品质来帮我们克服安逸舒适对我们的诱惑。这些品质组成了我们的人格，因此自我做出选择的过程也可以看作是人格发挥功能的过程。真实人格是需要不断的锤炼才能完善的，比如我们要是想获得坚毅的品质，就必须要不断去冒险、去锻炼，随着经验一点一点积累，最终才能提升抗挫折的能力，获得坚毅的品质。但这个过程并不能只靠我们自己来完成，冒险需要自信和勇气，而这些心理资源都是在安全的人际关系中才能获取的。可对于神经症患者来说，由于人际关系的紊乱，他们不仅无法从人际关系中汲取能量，反而还会被各种关系损耗能量，这就会让他们非常缺乏自信和勇气，没办法锤炼人格。那如果一个人不具备一些品质，又不想失去这些品质带来的好处时，怎么办呢？那就只能走捷径，通过幻想，创造一个完美形象来替代自己的真实人格。这个幻想的完美形象就是理想自我。偏执型人格把冲突外化。除了理想自我，为了回避基本冲突，偏执型人格还经常会把冲突外化。所谓冲突外化，就是把自己内部的冲突当成是外部发生的，或者把自己的责任归咎为环境因素。比如明明是自己想要背叛，却总是怀疑别人在背叛，明明是自己非常可怜，却总会因为别人的不幸而感到别人可怜，明明是自己不想学习，却总是认为环境噪音干扰了自己的学习。而这里面最痛苦的冲突外化，可能要数把对自己的贬损外化为别人的贬损了。明明是自卑，却总是觉得别人看不起自己。这会导致患者长期处于低人一等的羞耻感中，每天都感觉身边充满了敌人，要一直用战斗姿态或者讨好姿态去化解真实自我的乏力感和不安感。如何解决我们内心的冲突和痛苦？我们讲了那么多基本冲突未解决造成的问题，那怎么解决这些问题呢？让我们来看一个例子，这是一个大学生厌学而患上抑郁症的故事。赵同学本来是个勤奋刻苦的好学生，但他坚信自己是没有足够的智力可以学得好，而且又害怕一旦考试挂科就会被当成蠢货，被老师和同学嘲笑。所以每次看书时他都焦虑万分，怕学不会暴露自己的笨，又怕再学也学不好更显得笨，一边学一边担心后果，一边觉得还是别白费功夫了。这种学习的过程无疑是让人非常焦躁和痛苦的，所以每次学习时能够集中注意力的时间也越来越短。时间一久，赵同学就产生了严重的厌学情绪，拒绝再去上学。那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
为了帮助赵同学，治疗师需要先了解他的基本冲突以及防御冲突的手段。这其中最重要的是观察赵同学的理想自我和真实自我的冲突，以及理想自我和外部环境的冲突，从这里来找到他内心冲突的运作模式。经过充分的沟通和倾听，治疗师了解到，在生活中，赵同学坚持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的价值观，除了学习对其他事情漠不关心，和同学的关系也不好。他总是理想化地认为，只要自己考上名牌大学，找到一份好工作，就可以过上成功的人生了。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赵同学想要获取优异成绩，其实只是为了塑造一个贴着名牌大学标签的理想化自我，仿佛有了标签就可以什么都不用干，直接走上人生巅峰了。为了寻找内心冲突的原因，治疗师走进了赵同学的成长经历，了解到赵同学小时候因为成绩波动，曾经被父亲殴打，被老师贬低，这让他相信这个世界上的人都是唯利是图，不可信任的，即使是自己的亲生父亲，也只是想要拿自己的成绩去和亲戚们炫耀，要是自己不能取得好成绩，就会失去利用价值，就会被家人伤害抛弃。只有在成绩好的时候，他才能得到家人和朋友的接纳，才能在同辈中获取到足够的话语权来让他们为自己服务。另外，在赵同学看来，为了维持好成绩，优秀的天赋是必不可少的条件，自己需要拼命压榨这些天赋资源，才能保证自己可以持续获得优异成绩。自我压榨的过程是非常痛苦的，为了逼自己专心学习，赵同学甚至曾经狂扇自己耳光。既然治疗师已经找出了赵同学内心冲突的原因，那他该怎么帮助赵同学呢？按照心理治疗的原则，治疗师首先需要帮助赵同学完善价值观。赵同学的自我丑陋感源于他太过强调一个人的功能价值，比如让老爹炫耀，给父母养老，在同学中有权威，过分依赖自己的功能性来产生价值，就容易产生过度补偿效应。什么意思呢？这就好比你要是准备出国旅游，不可能只带刚好够用的钱，因为国外人生地不熟，你没把握，所以你肯定要多带一些钱，以备不时之需。赵同学也是这样想的，他必须要积累远超必要限度的能力和心理资源，才能让自己感到安心。这种过度强调功能的价值观导向，让赵同学总是担心自己能力不够，结果就给自己施加了太多的压力。你发现了吗？赵同学的价值观中漏掉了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就是对情感价值的认识。他没意识到自己除了学习好之外，还有别的价值。如果治疗师能够帮助赵同学看到情感价值对关系的作用，赵同学就可以不那么偏执地依赖强大的功能来帮自己维持人际关系了。假如赵同学能意识到，向老师和同学请教，其实也是在给别人一次做好人的机会。而如果他能跟老师同学说出自己的感激，就会发现这种感恩的心和勇于提问、不掩饰自己缺点的真诚，也是人际关系中最受欢迎的元素。这样他就不会过分担心自己会因成绩不好被嘲笑了。只有当赵同学完善了价值观以后，他才能够跳出这种一边给自己加油，一边给自己漏油的绝望局面。只有他开始以真实的自我去迎接生活以后，真正的热爱才会萌芽，他才会发现老师和同学们友善的一面，才能看到急切望子成龙的父母也有慈爱的一面。一个人只有感觉自己的人际环境是安全的，才能汲取到足够的能量来应对生活的挑战，并在不断的尝试中找到真正属于自己的道路。说到这里，你还记得开头我们留下的悬念吗？对，就是人为什么会懒惰的问题。现在我们可以借用本书的观点来揭晓答案了。所谓懒惰，本质上是人们为了缓解自卑的痛苦，却又无法忍受努力的艰苦而产生的代偿行为。那懒惰和自卑到底是怎么扯上关系的呢？就拿我们前面案例中提到的赵同学来说，当他感觉自己处于窘迫的人际关系中的时候，就没有办法安全的犯错，这么一来就没办法通过学习来提升能力了。因为学习本身就是一种安全犯错和总结经验教训的过程，
那能力不足又必然会让人在人际关系中感觉更加窘迫。在这种矛盾的心态里，人们会变得非常焦躁和畏难，做任何事情都巴不得立即得到完美的结果。一旦带着这种心态去做事情，压力和烦躁感就会如影随形，最终只能不断通过拖延和逃避来缓解任务压力。所以大家明白了，懒惰并不是道德品质问题，它是价值观扭曲的必然产物。也就是说，如果一个人的努力并不是为了让自己成长，而是单纯为了一劳永逸地获得一种确定的结果、确定的社会地位，那他就必然会懒惰。所以，这就是我们为什么会一再说，希望大家都具备成长型思维。有太多的人因为自卑而没办法努力，还没轮到拼天赋就放弃了。结果他们却误以为这证明了他们没天赋，特别可惜。其实，如果一个人不具备成长型思维，那再好的天赋也不能帮他解决所有的冲突。到这里，我们内心的冲突，这本书就解读完了，我们下期见。